今天我们一起来通过情人的眼泪，来带着大家继续来琢磨萨克斯音色呀，在电吹管上的一个使用。我们逐句来看，你看啊，像这样一首抒情哀怨的这样一首歌曲，那它一定要用到的是什么？就是弱起节奏，每一句它都是从第三拍开始的，三拍子的律动啊，大家得找找这个感觉啊，跟着我来打三拍子，我们这样打啊，一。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，so do re mi do la so mi re mi。大家注意这个 so mi re 啊，它是一个三连音。三连音的意思是在你这一拍里面均匀的唱三连 so mi re 当当当滴。嗦咪来咪，嗦咪来咪，哎，在一拍里面把它保持均匀的唱出来啊，就是我们的三连音。我们再来唱一下，1、2，走，1、2，嗦哆来咪哆啦，嗦咪来咪2、3，1、2，好，来，同学们。我们一起来吹一下这个啊，电吹管我们设置为这个 G 调啊，圣瑞呢用1号中音萨克斯音色，华妹电吹管用这个中萨轻柔或者中萨情感都可以啊。其他电吹管的话，大家就找中音萨克斯或次中音萨克斯音色啊，都可以。我们现在先不加任何技巧，将这个句子啊。准确的吹奏出来，哎，这个太高了，是吧？低音骚太高了，好啊，降一个8度吹。我们的低音骚本身在这里，大拇指本身在磨砂轮这里，在这样的一个曲子啊，它比较的，你看它的情绪就比较低沉，所以我们降低一个8度来感受，降低一个8度来吹啊。好，这个大拇指往下降一格，哎，我们从这里啊，把这个当做我们今天的本位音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大拇指摁在磨砂轮下面啊，这个下把位啊，下把位或者你们叫下一把位，按在这里，然后我们吹出这第一组音是低音嗦，嗦拉西哆来咪发啊，是这一组。好，演奏萨克斯音色还是要注意一个常识，就是我们几乎是不摁这个滑音条的。或者说你直接把我这句话理解的过分一点，就不按滑音条来演奏啊，直接不按滑音条。好，我们来吹第一句，1、2、3，1、2。这里有2次过轮，第一次是从咪到哆，我们要把这个轮咪哆要过上去，拉嗦咪嗦咪的时候要过下来，对，好，我们在嗦咪这里要过下来，我们再来，1、2、3，1、2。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，像这样的一个曲子里面，像这种抒情的、低沉的、缓慢的、哀怨的这一类风格的萨克斯曲目，我们在演奏的时候，这个吐音啊，我们也有讲究啊。这里面的吐音啊，我们处理的要稍微的柔软一点，轻轻的吐啊，轻轻的吐，吐吐吐吐吐吐，轻轻的吐。那可能有同学说，老师，我这个舌头吐音我就轻不下来。我教你个办法，你可以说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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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感受一下，大家可以把自己的手掌心放在自己的嘴巴前面，说3个突，突突突，嘟嘟嘟。当你发声是嘟啊的乌嘟，发这个音就会让你的舌头的吐音弱下来。那可能就会有同学问了，老师，吐音不是突吗？哪来的怎么还有嘟啊？哎，同学们，
吐音不光有突，还有嘟，还有的，还有了啊，各种各样的都有啊。我们通过发不同的音啊，然后可以产生出不同的一个演奏效果。嘟嘟嘟嘟嘟，再来一下，准备，1、2、3，1、2。嗦哆，哎，轻轻的离开，毫不犹豫，轻轻的，突突，哎，而且你这个突的点给到的是在弯音键全摁住的这个位置，你要给的很轻。那这个哆呢，我给它用弯音键处理出一个上滑的效果，因为它是大跨度。你看，咪发嗦拉西哆。好，大家看我的大拇指。上去以后就要把这个声音走平稳，不要再去顶这个音了，不要啊，顶住就不好听了，让它收梆梆，感觉这个音有个弹性，还能弹回来。好，你看加上这个萨克斯的味道就有一点点了，但是这种情感的表达还不够，所以我们还要加咬颤音。咬颤音在这个曲子中间注意，这样的曲子中间的咬颤音，我们尽量的舒缓一点。其实这个曲子里面给了我们一个答案，这个答案在哪里？大家看，就在这里，嗦咪来。呜呜呜呜呜呜，你就按照这个骚咪的骚咪来这三个音的速度，按照这种频率来做你的咬颤音。你看，其次就是大家一定要注意，我们在这种舒缓的频率上，咬颤音是怎么样走的。我们拿这个长音来举例，不管这个音多长，不管这个音多长，有5拍，这么长是吧？这么长，既然你这么长，那我就晚一点出来呗。我能不能前2拍不颤？哎，我从第3拍、第4拍再颤出来也是可以的。对，你看。这是我们的第1句。